你敢想象嗎？在中國社會生活好像有條不成文的規矩，那些老實巴交的好人往往是受傷最深的，為了他人忙活了半天，最後發現不僅沒好報，甚至還得背上大冤種，多管閒事的鍋。反倒是那些為了利益不擇手段，到處霍霍別人的壞人，一個個混得那是風生水起，過得比誰都滋潤。要是你看到他們之間的結局對比，你還會做好人嗎？這就带來一個很恐怖的逻輯，如果做好人領到的全是懲罰，做壞人拿到的全是獎勵，那這社會不就成了劣幣驅逐良幣的修羅場了嗎？最後的結果就是好人徹底心涼了，壞人越發囂張了，甚至有人說現在的善良簡直就像是一種慢性自殺。而做壞人雖然能得到大量的物質好處，但是會被大众所唾罵，於是催生了壞人的終極形態。這就是當下中國社会傳說中的精致利己主義。這幫人啊，他真不只是簡单的自私，那叫揣着高智商的生存算計。张乾、张立爾，他一個子兒都不能落，但壞人的臭名聲他一點都不想背。他們最拿手的就是賺制度的空子，再披上一層專業的外皮，把那點坑蒙拐騙、敲骨吸髓的勾當全給包裝成合規經營，甚至是職業操守。在咱老百姓眼裡，這幫人往往還是那個最愛國的、最精英的主兒。你看咱身邊那些所謂的愛國大 V 和從不碰政治的大 V， 還有部分粉紅，那真是純粹的壞。他們心裡比誰都清楚這世道真相是啥，可嘴上偏要變着法兒忽悠老百姓，一邊跟中共體制共謀，用着低廉肯賣力的牛馬，還割着大夥兒的韭菜，嘴上卻說我不關心政治，可是生活就是政治，你永遠無法逃避。另一邊扭頭就把自個兒的家小財產全送到海外安樂窩去了，然後繼續在中國安心賺錢。這些事兒聽着是不是特扎心？但更扎心。這不是中國社會少數人特有的現象，是社會普遍現象。換言之，中國大多数人都是壞人。如果看我視頻的是學生，沒有社會閱歷，你可以問問你們的父母。我所言非虛，在這一現實的背後，其實藏着一套咱們平時看不見，但一直在日夜批量制造壞人的隱形流水線。為了調查這個壞人流水線的秘密，我翻了很多社會學的調研，也拆解了無數真實的案例，也回憶了我在中國的經歷，最後發現了一個非常殘酷的邏輯。我們現在所處的很可能是一個被精心設計出來的好人清除系統。在這個系統裡，精致利己根本不是一種選擇，而是一種被篩選出來的生存本能。也就是說，那些混得風生水起的壞人都不是天生的，他們是被這套系統像打造零件一樣，一道工序一道工序給戳出来的。那麼，這套恐怖的壞人流水線到底長什麼樣？它是怎麼從一個人剛出生就開始運作的？現在，我們将沿着一個普通人的成長軌跡，從家庭到學校和成長，再到社會這個大染缸，最後組建家庭，一步步復盤，他們是如何被批量制造成壞人的。這條路我們一起走一遍，你才能體會到這背後的水到底有多黑，有多深。先從你一出生的原生家庭說起。很多人以為壞人是步入社会後被帶壞的，但真相可能更令人絕望。在一個人學會寫自己的名字之前，家庭這台精密的液壓機就已經開始在全天候運作，試圖把一個擁有天然同情心、獨立人格的人鍛造成一顆適應生存博弈的零件。你發現了嗎？中國父母對孩子最高的評價往往不是他很善良，他很有創造力，或者他很正直，而是一個極其詭異的詞：聽話。這簡簡單單的兩個字，其實是中國式家庭邏輯中最核心的出廠設置。因為在很多中國家庭裡，父子關係、母女關係本質上並不是愛與被愛的關係，而是權力與歸屬的關係。父母通過全方位的掌控，從你穿什麼衣服、報什麼興趣班，到你交什麼朋友、選什麼專業，向孩子傳遞了一個潛移默化的信號：個體的感受是不重要的，權力的意志才是最高準則。當一個孩子被強制要求聽話時，他被迫閹割掉的是最重要的東西——共情能力。為什麼這麼說？因為要做到絕對服從，你就必須壓抑自我的需求。當你長期處在一個我的感受不被看見，我的痛苦不被尊重的環境下，你就會逐漸失去感受他人痛苦的能力。一個在家庭裡被長期剝奪情感自主權的孩子，長大後很難真正去同情弱者。因為在他潛意識的邏輯裡，強大者支配弱小者是天經地義的。
就像父親支配他一樣，也就是對權力的極度崇拜，對弱者的天然冷漠。而這種对权力的崇拜，一旦落到现實的柴米油鹽裡，就會立刻異化成一種極其扭曲的虧本恐懼症。在這種邏輯下，家庭就不再是避風港了，而是一個赤裸裸的風投項目。你可能經常聽到父母這樣抱怨：我們省吃儉用供你，你居然就考這點分，我為你付出了這麼多，你居然不聽我的。這些話背後隱藏着一種赤裸裸的對價交換邏輯。父母對孩子的愛往往是带條件的、高溢價的。在這種環境下長大的孩子，從小接觸的不是純粹的溫情，而是利益算計。他們很快就會意識到，所有的付出都必須有回報，如果沒有回報，那就是虧了。這種不吃虧的教育是中國式家庭最毒的一味藥。父母會教導孩子，在學校別管閒事，別讓同學占了便宜，老師喜歡的學生，你一定要搶着做到。這種教育把孩子推向了一個極端的孤島，外界所有人都是潛在的競爭者或掠奪者。於是孩子學會了這套生存邏輯，只要我能獲益，損害他人是可以接受的，甚至是必須的。因為如果不去損害他人，我就會成為那個吃虧的人。這就是為什麼中國盛產精致利己主義者，他們那種對利益的精準嗅覺，那種恨不得把每一滴油水都榨乾的貪婪，其實是在童年時期為了回應父母那種不能虧本的焦慮而練就的本能。在這種盈虧計算成為了家庭唯一主旋律的環境下，孩子很快就會撞上另一個更殘酷的現實。如果利己是目標，那麼誠實往往就是達成目標路上最大的障礙。你要知道，在一個高壓、家長制且动輒得咎的家庭裡，一個誠實的孩子是活不下去的。當孩子打碎了花瓶，誠實意味着一頓暴打或無止境的羞辱，而撒謊、推諉甚至嫁禍給寵物，則可能逃過一劫。在這種環境下，誠實變成了一種極其高風險的自殺行為。這套系統精準地懲罰了那個講真話的孩子。於是，孩子被迫進化出了第二種生存技能——偽裝。他學會了在父母面前演一個乖孩子，背地裡卻發洩積壓的惡意。他學會了察言觀色，通過討好權力和操弄規則來獲取生存空間。請注意，這種偽裝不是簡單的撒謊，它是一種人格分裂式的職業操守。這也就解釋了視頻開頭提到的那些愛國大 V， 他們在鏡頭前正襟危坐，滿口仁義道德、家國情懷。其實這只是他們在童年時期練就的討好大人技能的擴大版。他們心裡不信這些，但他們知道這套話術能換來打賞，換來安全，換來流量。對他们來說，語言不是用來表達真理的，而是用來攫取資源的工具。這種壞是從小在飯桌上，在書桌旁被父母的巴掌和冷戰逼出來的。而比這種語言上的扭曲更讓人窒息的是中國家庭中普遍存在的邊界感坍塌。你一定聽過這樣的話：我是你媽，看你手機怎麼了？或者是我這都是為了你好，你竟然還嫌我煩。這種以愛為名的全方位入侵，在潛移默化中摧毀了一個人對權力的認知。如果一個孩子在家裡連自己的日記本、自己的房門鎖都沒有權利擁有，他長大後怎麼可能尊重別人的私有財產？怎麼可能尊重別人的個人權利？當一個人從小被灌輸為了集體的利益，小時候是為了家庭利益，個體必須無條件讓位時，他進入社會後就會理所當然地成為那個踐踏他人權利的人。只要他能披上一件集體主義或者道德的外衣，他就可以肆無忌憚地敲骨吸髓。這種壞往往還帶着一種自我感動的崇高感，就像那些在網上帶節奏網暴他人的粉紅和噴子，他們潛意識裡依然在玩那套大家長的遊戲。只要我覺得我是正確的，我就可以隨意闖入你的生活，砸爛你的生活，因為我為你好，或者我代表了所謂的正義。這種邏輯推演到最後，也就完成了壞人進化的最後一步：受害者的奪權與反撲。最令人唏噓的一點是，壞人的形成往往是一個受害者在爭取成為加害者的過程。在家庭這個壓抑的微縮社會裡，孩子是處於絕對底層，隨時被收割的牛馬。他看透了權力的運作邏輯，誰掌握資源，誰嗓門大，誰更狠，誰就能制定規則，誰就能不被打。於是他心中種下了一顆種子：我一定要成為那個制定規則的人，我一定要爬到食物鏈的頂端。當他終於通過這套壞人流水線的
層層篩選，擺脫了原生家庭的控制，進入了大學，進入了職場。他第一反應不是去改變這個殘酷的規則，而是迫不及待地運用這套規則。他會比當年的父母更狠毒地壓榨下屬，比當年的長輩更油滑地鑽制度控制，因為他太怕了，他怕稍微露出一點點善良，一點點軟弱，就會重新跌回那個被隨意揉捏的好人等於弱者的深淵。這種壞本質上是一種極度缺乏安全感之後的瘋狂擴張。這就是我們要復盤的第一站，家庭。在這裡，善良被定義為蠢，誠實被定義為憨，而那種帶着算計的聽話，帶着偽裝的順從，以及對權力的極度飢渴，被定義為懂事和成熟。如果一個人在人生的頭18年裡，每天呼吸的都是這種算計和服從的空氣，你憑什麼指望他進入社會後，突然變成一個擁有獨立人格、尊重他人權利、堅持道德底線的正直公民？他不是不想做好人，而是他體內的系統早在幼年時期就已經完成了殺毒和重裝。他已經是一台專門為了在這個互害社會中生存而設計的冷冰冰的利益捕獵機。如果說原生家庭只是提供了原材料和初級加工，那麼接下來的學校教育則是一場更大規模、更系統化的精加工。很多人對學校有個美好的誤解，覺得那是象牙塔，是教書育人的地方。但如果你撕開那層溫情脈脈的面紗，你會發現中國的學校更像是一個微縮版的、高壓的、充滿了叢林法則的角鬥場。在這個場子裡，系統對一個人的改造是全方位的，而它最殘忍的地方就是徹底剝奪你作為人的屬性。在學校這套系統裡，你不再是一個有着豐富情感、獨特個性的人，你只是一個冷冰冰的被標籤化的分數的載體。這事兒最毒的地方在於，它建立了一套極其荒謬的道德評價體系。成績好，你就擁有一切豁免權。你發現沒有，在班裡，一個成績拔尖的學生，哪怕他自私、傲慢，甚至霸凌同學，老師往往會睜一隻眼閉一隻眼，甚至會幫他掩蓋。而一個成績不好的學生，哪怕他樂於助人、誠實善良，在老師眼裡也是差生，是壞孩子，是老鼠屎。這種長達10幾年的評價暗示，給每個孩子植入了一個極其扭曲的邏輯：只要我分數高，就等於我有實力和權力，我就可以不遵守道德。只要我處於高位，我怎麼折磨弱者都是正當的。這不就是咱們社會上那些精致利己主義者的底層代碼嗎？他們在學校裡學會了道德是給弱者和失敗者準備的遮羞布，而強者是不受約束的。所以他們長大後會為了利益不擇手段，因為在他們的潛意識裡，只要最後贏了，過程中的那點惡根本不算事兒。這種唯結果論的傾向，很快就會在校園生活的另一個陰暗角落裡找到最實操的演練場。如果說分數是給了你作惡的豁免權，那麼班幹部制度和鼓勵互相舉報的文化，則是系統在把手教你如何行使權力的惡意。這絕對是中國學校裡最陰暗的一角。它系統在批量生產告密者，老師為了方便管理，會選出一些小助手，給他們一點微不足道的權利，比如記名字、管紀律、收作業。你敢想象嗎？一個10來歲的孩子，當他發現只要向老師打個小報告，就能決定同學的命運，能讓平時討厭的人挨罵、寫檢查，他內心那種權力的慾望會像野草一樣瘋長。這就是壞人權力的第一次覺醒，通過出賣同類來換取上位者的獎賞。在這樣的環境下，孩子們學到的不是團結，而是防備；不是信任，而是算計。那個真正善良、想保護同學的孩子，會被老師定性為包庇，被系統排擠；而那個善於察言觀色、隨時準備背後捅刀子的孩子，卻成了老師眼中的得力幹將。這種告密基因一旦種下，等他們進入社會，就會變成那種為了升職加薪、為了討好老闆，隨時可以把同事賣了的職業壞人。在他們眼裡，出賣不再是恥辱，而是一種生存智慧。而這種對真實的背叛，很快就會在課堂上被那套標準答案的邏輯進一步固化，從而演變成一場對良知與真實感的慢性自殺。從作文到政治課，系統要求的永遠是標準答案。你明明覺得那件事不對，但為了拿高分，你必須寫它有多麼偉大。你明明心裡很難過，
但你必須在作文裡寫陽光燦爛，充滿希望。這種長期的高頻的公開撒謊，其實是在對一個人的良知進行慢性處決。當一個孩子意識到說真話會丟分，會被羞辱，而說假話能得獎，能被表揚時，他就在心裡完成了一次人格閹割。他學會了把自我和表達完全切斷，這也就造就很多中國人的一大人格特徵：當面一套和背後一套。他們可以面不改色地對着鏡頭說出連自己都不信的謊言，他們可以毫無心理負擔地忽悠老百姓，因為這種演戲的能力早就在他們10幾年的學生生涯裡練成了本能。對他們來說，語言不再是溝通的橋梁，而是一種包裝利益的塑料紙。當一個人習慣了這種分裂，他就不再有道德負擔了，因為他根本就沒有真實的自我。一個沒有真實自我的人做起壞事來，那是真的順手，連心跳都不會加速。而這種人格的空洞往往會被另一套宏大的邏輯所填滿，那就是利用集體主義的綁架去合法地抹殺掉一個人的同情心。在學校裡，我們經常聽到一句話：為了班級的榮譽。這話聽着挺好，但實際操作起來往往變成了對個體的霸凌。比如因為某一個同學沒穿校服導致全班扣了分，老師就會發動全班同學去排擠羞辱那個同學。這種邏輯非常恐怖，只要是為了大目標，對個人的殘忍就是合理的。這種教育精準地拆除了孩子們的同情心。他告訴孩子，你不需要去理解那個沒穿校服的同學是不是家裡有困難，或者有什麼特殊原因，你只需要知道他損害了集體利益，所以他就是罪人，你就有權利攻擊他。這種思維模式延續到社會，就演變成了那種極其可怕的理直氣壯的壞。你看那些網暴他人的粉紅，那些動不動就要給別人扣大帽子的噴子，他們的邏輯跟學校裡排擠同學的孩子一模一樣。我是在維護國家榮譽，我是在維護集體利益，所以不管我對你做了多惡毒的事，我都是正義的。這種正義的惡才是最難防範的，它讓壞人覺得自己是英雄，讓好人覺得自己是罪人。而當這種道德錯位在現實利益面前被反覆驗證時，你會發現學校其實還在不停地通過各種瑣碎的獎懲，向你傳遞一個更露骨的生存信號：老實人注定吃虧，投機者才能獲利。比如那個勤勤懇懇打掃衛生的孩子，最後可能連個勞動模範都拿不到；而那個跟老師關係好、會送禮、會拍馬屁的孩子，卻能輕而易舉地拿到保送名額或獎學金。這種直觀的，甚至有些血淋淋的結局對比，在每個孩子心裡都會激起巨大的波瀾。那個曾經想做好人的孩子會開始自我懷疑：我這麼堅持有什麼意義？我守規矩，規則卻在懲罰我；他鑽空子，系統卻在獎勵他。於是為了生存，為了不成為那個大冤種，好人們開始分化。一部分人選擇了黑化，他們看透了這套遊戲的潛規則，開始瘋狂學習那些壞人的招數，抱大腿、拉幫結派、打擊異己。他們發現一旦丟掉那點可憐的道德感，生活質量竟然立竿見影地提高了。另一部分人則選擇了閉嘴，他們雖然不去做壞事，但也絕不敢再去做好事。他們變成了那種精緻的旁觀者，眼睜睜看着霸凌發生，眼睜睜看着不公蔓延，卻為了自保而縮在角落。這種沉默的多數其實就是壞人流水線上的副產品，他們的存在為壞人的囂張提供了最肥沃的土壤。所以你看，從學校這道工序出來的產品已經不再是那些純真的少年了，他們中的佼佼者已經學会了如何利用規則，如何偽裝情緒，如何踩着別人的肩膀往上爬。他們是這套系統的優等生，也是未來社會裡最難對付的精致利己主義者。那些還沒被完全馴化的，依然保留着一絲天真和正義感的好人，此時已經傷痕累累。他們帶着滿心的困惑和被排擠的恐懼，本能的想要向外界求助，試圖尋找一個能告訴他們你沒做錯的地方。而在這個時代，他們最先觸碰到的也是唯一的外界，就是花聯網的載體手機。就在這一刻，這台名为壞人製造的機器正式給這些尚未定型的靈魂裝上了高速運行的操作系統和算法。我們很多人的成長都伴隨着互聯網，很大程度上不再發生在操場上或圖書館裡，而是發生在那個幾英寸的小屏幕裡。這個小小的屏幕成了好人邏輯被徹底解構、
壞人本能被加速放大的終極熔爐。如果你以為互聯網能給這些遍體鱗傷的好人提供避風港，那你就太天真了，因為它背後運行的是一套更冷酷、更精準的流量邏輯。現在的互聯網邏輯本質上是流量邏輯，而流量邏輯翻譯成大白話，就是誰能制造衝突，誰能收割情緒，誰就能拿到獎勵，也就是金錢和影響力。你想想看，你在抖音、快手或者小紅書上刷到的是什麼？是那些勤勤懇懇、老老實實搬磚的好人嗎？不是，你刷到的很多是那些炫富的、輕鬆收入過萬的、開豪車的、教你如何快速搞錢的，甚至是教你如何通過潛規則上位的。很多中國抖音網友說，凌晨的抖音才是真實的。這些內容在日復一日的對你進行洗腦，他在告訴你一個極度扭曲的事實：老實勞動的都是底層屌絲，而不擇手段專營的才是人生贏家。這種算法推薦其實就是一種價值觀的毒品實驗。當你看到一個騙子通過帶貨劣質產品一夜暴富，而一個救人英雄卻因為沒錢治病在網上求助時，你心裡的那根好人弦就會斷掉。互聯網在不停的羞辱那些堅守底線的人，他在嘲笑你，看啊，你守着那點良知過得有多慘。這就是壞人形成的第一步，從心理上摧毀對善的向往，把贏確立為唯一的信仰。而這種對贏的病態渴望，在互聯網的加持下，迅速演變成了一種極低門檻的互害模式，讓鍵盤背後的平庸之惡有了肆意生長的土壤。互聯網給壞人提供了一個完美的掩體，匿名性和非接觸性。在現實生活中，你要去傷害一個人，你可能還會猶豫，因為你能看到對方痛苦的神情，你能感受到那種道德的壓力。但在互联網上，傷害一個人只需要动動手指。你發現了嗎？現在的互聯網風氣充滿了那種理直氣壯的惡意，只要抓到一個小小的槽點，成千上萬的人就會蜂擁而至，進行那種恨不得把人挫骨揚灰的網暴。這種時候，沒有人覺得自己是壞人，大家都覺得自己是正義的化身。這種平庸之惡在互聯網上被無限放大，系統在教你，只要你混在人群裡，你就可以肆無忌憚地釋放你內心最陰暗的東西，而且不需要付出任何代價。這種零成本作惡的快感會迅速摧毀一個人的同情心。當一個人習慣了在網上敲鍵盤，毀掉一個陌生人的生活時，他現實中的道德底線也就隨之崩塌了。他會覺得，既然傷害別人這麼容易，這麼爽，那我為什麼還要克制自己？這就是為什麼現在的壞人越來越多，因為互聯網把作惡變成了一種低門檻的娛樂方式，而這種娛樂化的作惡還只是表象。更扎心的一點在於，互聯網的算法正在通過信息繭房，把原本還有良知的人精準地變異成那種極端的壞人。你以為互聯網是讓你看世界的，其實它是為了把你關進一個仇恨的籠子。算法會根據你的喜好，不斷地給你推送那些充滿戾氣的內容。如果你對社會不滿，它就天天給你看社會的不公；如果你有民族情緒，它就天天給你看敵對勢力的陰謀。久而久之，你的世界觀裡就只剩下鬥爭和防備了。在這種環境下成長起來的年輕人，他們的內心是極度貧瘠和扭曲的。他們看誰都像間諜，看誰都像壞人，看誰都想去舉報。這種被害妄想症是制造壞人的絕佳溫床。當一個人覺得全世界都在害他的時候，他就會覺得自己先下手為強去害別人，不僅是合理的，還是英雄般的自衛。這就是那些粉紅和極端大 V 產生的根源。他們不是在思考，他們是在算法的餵養下產生了一種名為愛國，實為宣洩惡意的條件反射。如果你覺得互聯網只是讓人變極端，那你可能低估了它的深度。對於那些已經丟掉底線的人來說，現在的互聯網簡直就是一本隨時可以翻閱的高智商壞人實操手冊。以前的壞人手段往往很低級，無非是小偷小摸、坑蒙拐騙，很容易被識破，也上不了台面。但現在的互聯網把壞給徹底專業化、精英化了，你隨便一搜就能看到各種各樣的灰產教程，如何利用平台漏洞薅羊毛，如何包裝自己去騙融資，如何通過洗稿和剽竊去變現，如何通過操縱輿論去打壓對手。這些東西被冠以商業思維、認知覺醒、思維升維的好聽名字。互聯網讓壞變得極其專業化和隱蔽化，它教會了那些高智商的人，只要你懂技術，
懂流量、懂心理學，你就可以合法的、批量的、優雅的去收割那些老實人的財富。這種壞比那種當街搶劫要可怕10000倍，因為它是系統的，是不可見的。那些在寫字樓裡寫着算法、操縱着後台的人，他們甚至覺得自己是社會精英，但在算法的另一端，是無數被收割得傾家蕩產、被騙得懷疑人生的普通老百姓。互聯網把這種收割邏輯變成了一種普世的成功學。在這種氛圍下，好人不僅是大冤種，更成了一種待割的韭菜。而最讓人感到脊背發涼的是，這套系統不僅在教人如何作惡，它還自帶了一台極其恐怖的、能讓所有人集體失憶的記憶粉碎機。在這個信息爆炸的時代，一件再惡劣的事，過3天就沒人記得了。一個再壞的人，只要換個馬甲，買點水軍，做點公益秀，很快就能重新洗白，繼續在大眾面前扮演正義使者。這種惡行的低成本遺忘，給了壞人極大的心理暗示：只要我爬得夠快，我的過去就不存在。這導致了社會道德底線的全面崩潰。因為既然作惡不需要承擔長期的名譽損失，既然笑贫不笑娼成了互聯網的金科玉律，那誰還會去堅持那種費力不討好的善良呢？它就像一塊巨大的海綿，吸乾了一個人對真實的感知力。你每天沉浸在碎片化的信息裡，你的情緒被調動，你的理智被消解，最後你變得麻木，變得對苦難無感，變得只會跟着帶節奏的人一起吶喊。當你喪失了獨立思考和感知他人痛苦的能力時，你就已經完成了從人到壞人零件的最後進化。所以你看，互聯網這道工序，它不是在教你知識，它是在重塑你的靈魂。它利用人性的弱點，貪婪、嫉妒、憤怒、虛榮，把這些原本被社會道德壓抑的負面能量，通過算法無限放大。它告訴你，好人是死路一條，壞人是通天大道。當一個年輕人從家庭的壓抑中走出來，從學校的競爭中殺出來，一頭扎進這個充滿了惡意、算計和流量至上的互聯網海洋時，他最後的那點堅持會被瞬間沖刷得乾乾淨淨。他會發現，原來做一個好人真的像是在自殺，因為你不僅要面對現實的壓榨，還要面對互聯網上千萬人的嘲笑和踐踏。於是他徹底死心了，他戴上了面具，拿起了鍵盤，加入到了那場劣幣驅逐良幣的狂歡中。但他不知道的是，當他覺得自己終於變聰明了，終於學會生存了的時候，他已經成為了這套好人清除系統中最忠誠也最可悲的一個零件。如果你覺得家庭和學校還有成長伴隨的互聯網的洗禮已經夠殘酷了，那只能說明你還沒真正領教過什麼叫中國社會。如果把一個人的成長比作一場通關遊戲，那麼家庭是新手村，學校和成長是訓練營，而中國社會則是那個要把你身上所有名為良知的程序全部格式化，然後植入生存博弈補丁的終極修羅場。在這個大染缸裡，好人不再只是吃虧，而是在進行一場曠日持久的慢性自殺。當你走進社會的第一天，一定聽過前輩語重心長地對你說過一句話：小伙子，別太單純了，這社會水深着呢。這句話翻譯過來就是，收起你的善良，那是你致命的弱點。在中國社会這台精密的好人清除系統中，社會階段是它的總裝車間，也是最後一次大規模的良品率篩選。這種篩選最直接也最殘酷的方式，就是通過規則對你進行一場降維打擊。按理說，在任何一個健康的社会，規則應該是用來保護弱者，降低社會運行成本的。但在咱們這兒，規則往往呈現出一種極其詭異的選擇性失靈。你敢想象嗎？在這裡，一個老老實實按章辦事、遵紀守法的企業主，往往會被各種各樣的合規成本給壓垮，而那些懂得變通、敢於行賄、敢於偷工減料、敢於鑽政策空子的壞人，卻能因為成本低、速度快、關係硬，迅速完成資本原始積累。這叫優勝劣汰嗎？不，這叫逆向淘汰。系統在用真金白銀告訴你，底線越低，收益越高。當你看到那個滿嘴謊言、坑蒙拐騙的人住進了別墅，而那個堅持良心經營的人卻因為交不起房租被迫關門時，這個社會就在完成一次群體性的心理暗示。好人是一種極其昂貴的消費品，如果你沒錢沒權，你根本消費不起。於是為了活下去，好人們開始主動剪斷自己的道德神經。這種學壞
不是因為本性惡，而是因為在規則的降維打擊下，不壞就得死。如果說這種規則上的逆淘汰只是在利益層面收割好人，那麼接下來的這種司法邏輯的扭曲，則是直接從根源上把善良變成了一項高風險的風險投資。聊到中國社會道德的斷崖式下跌，有一個繞不開的噩夢，那就是彭宇案。那個著名的判決詞，不是你撞的，你為什麼要服？簡直是中國社會道德史上的原子彈。他從司法邏輯的高度，給所有想做好事的人扣上了一個邏輯不通的帽子。從那一刻起，善良被貼上了高風險和高成本的標籤。在別的國家，看到老人倒地，你會本能的去扶，但在中國社會，你扶起一個老人的瞬間，你面臨的可能不是一句謝謝，而是傾家蕩產的訴訟。系統在精準的懲罰每一個多管閒事的好人，這種懲罰帶來的社會後果是極其恐怖的。它切斷了人和人之間的基本信任。現在大家在路邊看到需要幫助的人，第一反應不是我能幫他什麼，而是我要不要先掏出手機拍個視頻留證。當這種防備心成為本能，社會就變成了一個冰冷的真空地帶。好人在這個真空裡無法呼吸，而壞人卻如魚得水。因為在一個互不信任的社會裡，壞人更容易通過製造恐慌和利用信息差來攫取利益。但如果你覺得在路邊不扶老人就算學壞了，那說明你可能還沒真正見識過那個更深層的生存遊戲。當你試圖往上爬，進入職場或權力的核心圈子時，你會發現那種被動的冷漠根本不夠用。這裡運行的是一種更陰暗的投名狀邏輯，不張手你就得下場。你發現沒有，那些混得風生水起的精英往往都有一個共同點，他們都曾為集體或者為上級幹過髒活，比如幫公司財務造假，幫領導處理私事，或者在競爭中通過卑劣手段排擠掉對手。為什麼要幹髒活？因為只有你手裡沾了髒東西，你才真正成了自己人。如果你一直保持清白，一直堅持那套好人的道德標準，那麼在系統看來，你就是不可控的，是不忠誠的，是隨時可能告密的異類。系統會精準地把那些拒絕變壞的人排除在權力中心之外。你如果不願意為了業績去忽悠客戶，你如果不願意為了升遷去阿諛奉承，你如果不願意為了大局去犧牲無辜的人，那你就是個沒有前途的邊緣人。這種精準的清除，確保了所有能爬到高位的人，無一例外都是這套壞人邏輯的忠實擁躉。這就是為什麼你看到的那些精英，往往都帶着一種精致的利己和冷酷，因為不冷酷的人早在第一輪晉升時就被淘汰了。所以說，在中國社會，有頭有臉的人物極少有好人。然而，這種主動的、極具攻擊性的惡，還只是系統的一面。對於更多掙扎在溫飽線上的普通人，社會還教給了他們最後一招，也是最殺人誅心的一招，那就是把所有的壞都心安理得地推給那個看不見摸不着的集體。你去找某個部門辦事，辦事員冷若冰霜，推三阻四，你問他為什麼這麼為難人，他會理直氣壯地告訴你，這是上面的規定，我也沒辦法，我也只是個打工的。在這種邏輯下，每個人都覺得自己是無辜的，每個人都覺得自己是在執行命令，但最後的結果是，每一個環節的小惡意匯聚成了一個巨大的吃人的大惡。這也就是為什麼中國社會盛產那種螺絲釘式的壞人。他們在下班後可能是個好父親、好母親，但在崗位上，他們可以面無表情地撕毀一個老百姓唯一的生計，可以毫無心理負擔地逼死一個人。系統通過這種責任的分散化，讓好人失去了罪惡感。當一個人覺得自己的行為不需要負個人道德責任時，他能做出的惡是沒有底線的。而在這種普遍的麻木與推諉之中，系統最終祭出了他的殺手鐧，那就是用一套病態的成功學，徹底粉碎你最後一點關於是非對錯的糾結。在中國社會，權力和金錢擁有最高的道德解釋權。中國人普遍沒有宗教信仰，能談得上信仰的就是升官發財。只要你成功了，只要你有錢了，你當年的那些不堪往事，那些坑蒙拐騙，全都會被包裝成第一桶金的艱辛，或者成大事者不拘小節。大眾會瘋狂地崇拜你，媒體會報道你的勵志故事，學生會把你當成偶像。反之，如果你守着那點良知過得清貧，大眾不僅不會同情你，反而會嘲笑你，
他們會說，你這麼善良，怎麼連個房子都買不起？你這麼正直，怎麼混得這麼慘？這種笑貧不笑娼的社會風氣是壞人流水線的最後一道加溫工序。他通過輿論的壓力，把那點微弱的道德感徹底從人心中抽離。他告訴所有人，道德是勝利者的獎賞，失敗者不配談道德。這就是我們身處的社會大染缸。他用規則的漏洞誘惑你，用司法的嚴苛威懾你，用職場的潛規則馴化你，最後用成功的幻象獎賞你。到了這一步，那個曾經在童年時期還保留着一絲同情心，在少年時期還對正義有過相知，在互聯網上還成為不公而憤慨的好人，已經徹底消失了。取而代之的是一個精通生存法則，擅長权力算計，能夠隨時轉換面孔，且對弱者毫無憐憫的社會人。而很多中國人管這叫成熟。他終於變成了這套系統最喜歡的樣子，一個壞得滴水不漏，壞得理直氣壯，壞得能給系統貢獻最大剩餘價值的精致利己主義者。但最可怕的事情到這裡還沒結束。當這些經過層層篩選、層層加碼，最終成型的壞人開始組建自己的家庭，開始教育自己的下一代時，一個極其恐怖的永無止境的惡性循環正式開啟了。你經過千辛萬苦，好不容易結婚、買房、生子，組建了自己的家庭。你看着懷裡那個粉雕玉琢、眼神清澈的像泉水一樣的孩子，那一刻，你內心深處久違的良知可能會顫動那麼一下。但緊接着，一種比面對老闆、面對官僚時更深、更黑的恐懼會瞬間將你淹沒。你看着這個純潔的孩子，腦子裡浮現出的第一個念頭，竟然不是我要讓他成為一個正直的人，而是完蛋了，像他這麼單純，以後進了那個吃人的系統，不得被啃得連骨頭都不剩。於是這套壞人流水線最殘忍的一幕上演了。曾經的受害者在這一刻正式接過了屠刀，成為了新一任的加害者。這可能是我整篇稿子裡最扎心的一段。我們要好好聊聊那些在社會上吃盡了老實苦的父母是如何出於愛親手掐滅了孩子身上最後一絲善意的人性，把他們重新塞回那條名為聽話和算計的流水線的。在很多中國家長的眼裡，孩子的善良和正直不再是一種美德，而是一種類似於先天性免疫缺失的重病。你可能会在飯桌上听到這樣的對話：孩子，在學校別那麼傻，別人打你，你要打回去，老師讓捐款，你意思一下就行。然後反覆給孩子做道德降級手術，因為他們自己在社會上見過太多好人沒好報的慘劇，見過太多老實人被當成大冤種收割的案例。由於極度的缺乏安全感，他們產生了一種極其扭曲的補償心理。我這輩子已經因為太要臉而吃虧了，我絕對不能讓我的孩子再走老路。於是他們開始教孩子撒謊，教孩子專營，教孩子如何討好班主任，教孩子如何在上台領獎時演一套冠冕堂皇的詞。這種教育背後隱藏着一個冷冰冰的邏輯，為了讓你活下去，我必須先讓你變壞。而這種為了生存而被迫進行的道德降級，往往還伴隨着另一種深層的心理代償，那就是讓這個家庭變成受害者發洩權力慾望的最後一個出口。還記得咱們開頭說的嗎？中國家庭對孩子最高的評價是聽話。當一個在社會上處處點頭哈腰、受盡委屈的成年人回到家，他內心那種被壓抑的權力慾望需要一個宣洩口，而那個全方位依賴他生存的孩子就成了他唯一的臣民。他會把自己在老闆那兒受的氣轉化為對孩子更嚴苛的掌控。他會指着孩子的鼻子說，我這都是為了你好，你必須聽我的。這事兒最諷刺的地方在於，這個父母明明知道盲目聽話會讓一個人喪失獨立人格，明明知道這套邏輯就是把自己變成牛馬的元兇，但他在面對自己的孩子時卻忍不住要行使這種微縮版的專制權力。這就是閉環的開始，家庭重新變成了一個沒有邊界只有服從的權力場。那個清澈的孩子在父親的威嚴和母親的眼淚中學會了生存的第一課，權力就是真理，弱者必須偽裝。而當這種對權力的屈從被平移到現實利益中時，它就演變成了一種被中國家庭奉為傳家寶的生存智慧。這種智慧聽起來很圓滑，但拆開看，核心其實極其粗暴，就是教你如何精準的占便宜，以及如何優雅的不吃虧。父母會帶着孩子
會在背後議論鄰居的軟弱，會在親戚聚會時比較誰家的孩子更精明。這種潛移默化的熏陶，讓孩子從小就建立了一種零和博弈的世界觀。在他們的意識裡，資源是有限的，我不搶就是你的，我不騙你就是你騙我。這種家庭氛圍精準地對接了咱們前面說的社會大染缸。當一個孩子從小在家裡聽到的都是誰家賺了黑心錢真有本事，看到的都是父母為了利益可以隨時翻臉時，他進入社會後會產生一種天然的適應感。他不會覺得那些精致利己主義者惡心，反而會覺得這才是懂事的表現。系統不需要親自下場，他只需要讓父母相信變壞才有出路，父母就會自發地完成對孩子的無害化處理。這種傳承最可怕的地方在於，他把惡給高端化、合法化了。這就是所謂的從老狐狸到小狐狸的進化。當我們開頭提到的那些愛國大 V、精致精英們組建的家庭，情況就變得更有趣了。他們會動用自己在社會博弈中攫取的所有資源，為孩子鋪設一條最平坦也最虛偽的路。他們會教孩子如何利用父母的人脈，如何通過包裝和作秀去獲取名牌大學的入場券，如何一邊享受着體制的紅利，一邊在朋友圈裡展示歲月靜好。這些孩子就是壞人流水線的 2.0 升級版。他們沒有經歷過父輩那種血淋淋的掙扎，所以他們的壞更自然、更理所當然。他們從小生活在一種我是優等生，我是天選之子的幻象中，對那些被他們踩在腳下的底層牛馬沒有任何共情，因為他們的父母早就告訴他們，那些人過得慘是因為他們不夠精明、不夠努力，有今天純屬活該。當這種精英階層的壞完成代際接力，一場海陸空的最後合圍也就正式收官了。至此，家庭、學校、互聯網和社會這4個車間生產出的邏輯終於嚴絲合縫地扣在了一起，形成了一個完美的閉環。當你看到這個閉環最終扣死的時候，你可能會感到一種生理性的絕望，就像跌進了一個莫比烏斯環，無論你怎麼跑，最後都會回到那個為了生存而變壞的原點。但這僅僅是現象，我們要像拆解精密儀器一樣，去看一看這台好人清除系統底層的操作系統文化和動力架構制度。為什麼偏偏是這片土地能把這套閉環運行得如此嚴絲合縫？很多所謂的專家喜歡把壞人問題歸結為中國人種和素質天生就不行，這純屬耍流氓。這種看法簡直可笑。為什麼美國人在中國領養的孩子長大了就不這樣？真正的原因在於藏在一種延續了幾千年的糟粕文化遺傳和一套極其現代的權力模型的深度合謀裡。也就是說，中共充分利用並放大了這種糟粕文化，把它裝進到每個中國人的腦子裡。在中國糟粕文化底色裡，缺乏一種超越現實利益的終極敬畏。在西方或者其他文明裡，哪怕現實再殘酷，往往還有一套上帝或者神的評價體系在頭頂。那種人在做天在看的邏輯，雖然不能消滅壞人，但它給好人提供了一個心理避風港。它告訴你，哪怕我這輩子吃虧，我在靈魂層面上是高貴的，但在我們的主流文化裡，這種超越性的維度被極度弱化了。我們的天往往就是皇權的代名詞。我們的道德本質上是實用主義的延伸。道德能當飯吃嗎？你發現沒有？我們的文化裡推崇的是成王敗寇。如果你善良但失敗了，文化給你的評價不是聖徒，而是窩囊廢。如果你殘忍但成功了，文化會為你尋找各種雄才大略的借口。對秦始皇千古一帝的評價就是典型，他殺點人又能算得了什麼？這種極端的實用主義成了壞人的催化劑。當社會不再相信有某種高於利益的價值存在時，道德就成了一種可以隨時根據收益比進行調整的戰術。這就是為什麼精致利己主義在中國能成為精英標配，因為在我們的文化逻輯裡，有用永遠排在有德前面。而這種只看用處的邏輯，一旦撞上社會學家費孝通提到的差序格局，就會演變成一種極其恐怖的行為模式。簡單來說，我們的道德是分圈子的，在圈子裡，家庭、親戚、鐵哥們兒，我們講仁義禮智信，好得不得了。但一旦跨出這個小圈子，進入陌生的公共社會，很多人的道德感會瞬間蒸發。這就是為什麼中國社會會呈現出一種極其撕裂的狀態。
家裡溫情脈脈，外面叢林法則。這種文化導致了一個惡果，我們缺乏對陌生人的共情，也缺乏對公共規則的尊重。在一個壞人眼裡，除了他那個小圈子的人，外面的人全都是可以被收割、被坑害、被犧牲的資源或障礙。當這種圈子文化遇到現代原子化的城市生活，就演變成了那種極其可怕的互害模式。每個人都縮在自己的小圈子裡，向外面扔垃圾、潑髒水。而之所以這種圈子無法向外延伸成一種健康的公共文明，是因為在文化土壤之上，還有一層更厚重、更冰冷的制度架構，在進行着一場跨越數十年的精準除草。如果我們說文化是土壤，那麼中共這套制度就是那台負責精準除草的收割機。要讓一個社會保持良知，最重要的一點是必須有社會中間層，也就是那些不依附於權力的獨立工會、教會、公益組織、獨立媒體。這些組織是好人的抱團取暖地，他們能給堅持正義的人提供資源和保護。但過去幾十年，這套制度的核心邏輯就是徹底鏟除一切非官方的社會組織。系統要求每個人都必須直接面對強大的公权力。當你作為一個孤零零的個體，面對一個掌握着你所有升遷、發財甚至生存機會的龐大機器時，你只有兩個選擇：跪下或者消失。這套制度精準地消滅了好人的生存空間，它讓正直的代價變得極高。如果你想做一個說真話的記者，你會丟掉飯碗，甚至坐牢；如果你想做一個為弱者維權的律師，你會發現自己成了社會不穩定因素。系統在進行一種逆向的人工進化，它把那些有骨氣、有脊梁的人全部從社會管理層和輿論層中剔除出去，剩下的全是那些懂偽裝、善鑽營、能隨時為了權力出賣良知的零件。而這種優勝劣汰的篩選，確保了權力結構的每一個環節都足夠溫順。但為了讓這種墮落徹底滲透進每一個普通人的骨髓，系統還需要給這台機器裝上最後一套驅動算法——恐懼管理，讓自私成為唯一的安全區。中共制度還有一個最陰險的設計，通過制造普遍的焦慮和恐懼，強迫人們進入超低道德模式。當房價高到讓你3輩子還不清，當醫療和養老像一座大山壓在你頭上，當你的孩子如果不去捲、不去鑽營，就可能淪為社會底層時，你的生存本能會徹底壓倒你的道德本能。這是一種極高明的治理術，把你維持在一種剛夠生存的緊繃狀態。一個人只有在衣食無憂、安全感十足的時候，才會有閒心去管別人的閒事，去追求公平正義。而當你每天醒來都在為了那幾斗米發愁，都在擔心自己會不會因為說錯一句話而丟掉一切時，你唯一的選擇就是自私。系統把自私變成了一種合法的自衛手段，它在潛台詞裡告訴你，別管政治，別管正義，去賺錢吧，去互害吧。只要你能在互害中爬到高一點的位置，你就是安全的。這種環境就是壞人最肥沃的實驗室。在這種假裝遊戲裡，誠實不僅會讓你顯得格格不入，更會讓你成為系統的安全隱患。每個人都心知肚明，那些宏大的敘事是荒謬的，但每個人都必須表現出深信不疑的樣子。這種長期的全民參與的表演，實際上是在進行一場大規模的靈魂剝離手術。當你習慣了在公開場合說一套，在私下裡想另一套，當你習慣了為了那點可憐的生存空間去讚美那些你心底裡甚至覺得惡心的東西時，你內心的道德羅盤就徹底失靈了。因為誠實是一切德行的基石，一旦這塊基石被當作生存稅上繳給了系統，剩下的那部分人格就只能靠謊言和投機來填充。這種人格的分裂讓變壞變得毫無心理壓力。既然整個世界都是假的，那我追求一點真的利益，哪怕這利益是建立在別人的痛苦之上，又有何不可呢？在這種邏輯下，最後一個堅持誠實的好人就成了這個龐大造假工廠裡最刺眼的次品和異類。當你習慣了這種公開的撒謊，當你意識到在這個系統裡誠實不僅沒用，反而是某種政治上的不成熟時，你作為好人最核心根基真實感就徹底瓦解了。一個習慣了撒謊的社會是不可能存在真正的善良的，因為善良的基礎是真實的感知他人的痛苦，而謊言則是為了屏蔽這種感知。講到這裡，整個邏輯鏈條已經全部閉合了。為什麼中國盛產壞人？因為文化提供了唯利是圖的土壤，
互聯網提供了群情激憤的加速器，而家庭和學校則負責把一顆顆純淨的種子在入世前就進行好病態化的预處理，而制度是這一切的總開關。因為独裁专制的底层邏輯本質上是一場黑惡共同體的共謀。對於那個坐在金字塔頂端的最大的壞人頭目來說，培養好人無異於政治自殺。好人有底線，有良知，他們講法律，講人權，這種人是無法被收買和恐嚇的，更是對專制統治最大的過敏源。所以系統必須把每個人都拖進泥潭。當這台機器裡的每一個零件都沾了血，都背了債，大家就形成了一種互害式效忠。為了掩蓋自己的罪惡，你必須反過來去捍衛這個給予你特權並包庇你罪惡的系統。所以在這個系統裡，好人確實變成了一種自殺行為，因為你在跟一個擁有幾千年厚黑學底蘊和中國社會最大的黑社會集團中共在博弈。這注定是一場力量懸殊甚至看不見終點的單机遊戲。但這種自殺感最令人絕望的地方還不在於對手有多強大，而在於那些本該是你盟友的圍觀者往往才是地上那根繩子的人。在這個系統裡，大家對好人的態度非常奇幻，口頭上瘋狂點讚，行動上分文不給，最後還要在精神上把你徹底鎖死。中國社會有一種極其扭曲的邏輯，只要你談錢，你就不是真的好。如果你幫助了別人，你不能要感謝費；如果你救了落水者，你不能收報酬；如果你反共，就不能賺錢。一旦你表現出對物質的回報有任何需求，周圍的人就會立刻開啟道德審判模式。原來你做好事是為了錢啊，那你這心不純。這種邏輯的可怕之處在於，它切斷了善行與資源之間的所有聯繫。壞人可以理直氣壯地通過作惡攫取財富，而好人卻被要求必須保持絕對的貧窮和純潔。這本質上是在物理上削弱好人的戰鬥力，讓你沒錢、沒資源、沒影響力，最後只能做一個在貧困線上掙扎的無害的小好人，然後對壞人產生不了一點威脅。但比這更荒誕的是那些打着好人旗號瘋狂收割社會愛心的偽善好人，他們透支着社會微薄的信任，肥了自己的腰包，或者拿着大家湊出來的救命錢去搞一些毫無實質進度甚至意義不大的邊緣項目。我們要清醒地認識到，在一個資源被極度擠壓的叢林裡，盲目的平攤資源是對正義的極大浪費，你救不了所有人。所以善良必須具備戰略眼光，我們必須把有限的子彈精準地投向那些能真正撬動系統產生實質進度的核心支點上。只有當好人的資源不再被虛耗在廉價的自我感動裡，這種善良才會有真正的殺傷力。然而現實的殘酷之處就在於，這種良性循環被一種極其陰森的審美徹底切斷了。這種審美就是深入骨髓的死亡崇拜。你發現沒有，在這個文化語境裡，好人的最高榮譽往往是追認。一個活着的好人是令人不安的，因為他還有可能犯錯，他還有可能提出訴求。但一個死掉的好人，或者一個正在坐牢的英雄是完美的，因為他不能再說話了，他成了一個可以被隨意解讀、隨意裝扮的图騰。大家讚美烈士，讚美那些犧牲了家庭、健康甚至生命的道德楷模，本質上是在表達一種潛意識，請你繼續犧牲，請你千萬別活得太滋潤，因為你活得好了，就反襯出我們的自私了。這種對悲劇性好人的迷戀，其實是大眾在利用他人的鮮血來換取自己廉價的感動，也就是現在很多人評價到的，你都沒坐過幾年牢，都沒受过中共的酷刑，你有什麼資格說自己是合格的反共人士？這種資格論實際上是在要求好人必須先支付一張血色入場券。他把受難當成了唯一的勳章，把犧牲當成了唯一的門檻。在這種語境下，一個機敏、成功且在海外過得風生水起的反抗者，竟然成了被攻擊的對象。大家潛意識裡覺得，你憑什麼能一邊反抗一邊過得這麼好？你憑什麼不慘？這種自殺式的審美本質上是要求所有的意見者必須以毀滅自己為代價，才配獲得一張發言證。這不僅是在消耗好人，更是在為這台權力機器進行反向排雷。它讓那些最聰明、最有資源、最能持續輸出的人，因為不夠慘而失去了公信力。這套比慘的篩選機制，成功的把那些最有實力的反抗者擋在了門外，讓善良永遠停留在微弱
易碎的個體犧牲上，無法形成真正能對系統構成威脅的產業和力量。而為了掩蓋這種殘酷的清理，大眾在無意識中達成了一種極具欺騙性的心理補償，那就是用最廉價的方式去膜拜英雄。全網都在傳播那些好人受難的故事，評論區裡滿是致敬、淚目。但當你去觀察這些故事的評論區，你會發現一個殘酷的事實：讚美是免費的，但支持是欠缺的。當一個堅持說真話的人被封殺、被網暴、被失業時，那些喊着致敬的人，很少有人願意拿出真金白銀去支持他的生計，大家更願意看他作為一個孤膽英雄在風雨中凋零。在這種語境下，好人成了這個社會最廉價的娛樂素材。大家在屏幕前流2滴眼淚，完成了一場道德高潮，然後轉身繼續在互害的流水線上做一個熟練的齒輪。如果說這種廉價讚美是對好人的冷漠，那麼接下來的這一層邏輯則是對好人尊嚴的直接踐踏。在那個充滿惡意的評價體系裡，大眾對你好人身份的最後一次審核，往往是通過一場極其变態的比慘大賽來完成的。這種環境最終演變出一種神醜的道德觀，大家在比誰更慘。如果你是一個生活體面、有錢有勢的好人，大家會本能地懷疑你的動機。只有當你被生活碾碎，落得家徒四壁、妻離子散，甚至身陷囹圄、命懸一線時，圍觀的同胞才會鬆一口氣，放心地為你頒發那張血跡斑斑的好人證。而那些生活在他身邊大多數的同胞，只是因為還不夠慘，他們就不值得重點關心。這不僅是一種審美的病態，更是一種極度反人類的生存邏輯。他拒絕扼殺搖籃裡的惡，卻迷戀收屍時的淚。這套邏輯把好人定義成了輸家的同義詞。他在潛移默化地告訴每一個人，追求正義和善良的終點就是自我毀滅。這是系統最深層的恐嚇。他不僅要清除好人，還要讓好人的結局變得無比淒慘，從而殺雞儆猴，讓剩下的幸存者徹底放棄對好的向往。說到這，既然中國壞人那麼多，如果我人就在中國，我是不是只能跟着一起變壞？如果不变壞，我就注定要被這套系統給清除掉嗎？這確實是一個極其現實且扎心的問題。我不打算跟你講那些虛無縹緲的堅持善良的空話，因為在資源匱乏、規則失靈的環境下，盲目的善良確實是一種自殺。如果你正處在這個閉環中，想要保護自己和家人，你需要的是一套帶有防禦性的善良。在系統裡，做一個鋒芒畢露的好人是極度危險的，因為你會成为權力和壞人最先打擊的標靶。對你的建議是，學會灰度生存，你不需要在每個場合都跳出來指責不公，那叫無謂的犧牲。但你一定要守住一個底線，不主動構陷，不落井下石，不參與集體霸凌。當系統要求你必須表態，必須做惡時，你可以選擇平庸的沉默，或者技術性的平庸。比如，在不得不寫那些違心的報告時，寫得爛一點，空洞一點；在不得不執行某個惡政時，把槍口抬高1厘米。這種不作為，就是你對系統最有效的微觀抵抗。而這種微觀抵抗，如果只是一個人的孤軍奮戰，遲早會被焦慮和孤獨吞噬。所以，我們需要更進一步，去主動構建屬於自己的道德避風港，用深度的真實鏈接去對抗那種全社會的互害模式。這套系統最希望看到的是，每個人都是孤島，這樣他才好逐一收割。對你的建議是，縮短你的道德半徑，建立高質量的小圈子。不要試圖拯救全世界，也不要對所有人都推心置腹。你要在茫茫人海中尋找3-5個志同道合、有基本文明常識的朋友，建立一個完全信任的互助小組。在這個小圈子裡，你們講真話，互相扶持，共享真實信息。這個道德小圈子就是你的防彈衣，它能讓你在面對社會的冷酷時，依然能從同類身上獲得我還是個人的確認感。有了這層防彈衣，你雖然能在冷酷的社會裡找到一絲溫度，但如果你想徹底擺脫這台機器的控制，你還得奪回自己大腦的主控權。很多人變壞，其實並不是因為他們本性扭曲，而是從他們的大腦被互聯網算法深度格式化，並開始對系統投餵的仇恨多巴胺上癮那一刻開始的。對你的建議是進行信息斷捨離。如果你每天刷的都是那種帶節奏、煽動仇恨、教你如何收割韭菜的內容，你很快就會變得滿心戾氣。
關掉那些只會讓你憤怒和狹隘的推送，去讀那些經過時間檢驗的經典，去研究那些真正通用的底層邏輯，經濟學、心理學、政治學等。當你擁有了獨立的評價體系，系統那套好人等於蠢，壞人等於精的洗腦邏輯，就很難在你腦子裡扎根。認知獨立是防止被流水線加工的第一步，但這僅僅是保全了你自己。如果你已經為人父母，或者未來準備組建家庭，你還面臨一項更艱巨的任務，那就是防禦性育兒。這意味着你必須停止把孩子當作你的面子或者投資項目去瘋狂捲。對你的建議是，教孩子識人，而不是教孩子害人。你一定要告訴孩子，這個世界是有壞人的，系統是有陰暗面的。你要教他識別權力的陷阱，教他保護自己的隱私和權利，教他識別謊言，這叫防人之心。但同時，你一定要保留他內心那點對他人的同情心。你要告訴他，善良不是因為別人值得，而是因為你值得。讓他明白，做一個正直的人，是為了在深夜面對鏡子時，不覺得鏡子裡那個人惡心。給孩子披上一層保護自己的鎧甲，讓他有能力在叢林裡活下來，但別讓他變成這叢林裡又一只只會咬人的野獸。但作為成人，如果你想在那條吃人的流水線上保住自己的靈魂，光有精神上的防線是遠遠不夠的。你必須面對一個極其冷酷的現實：系統之所以能逼你作惡，是因為它攥着你生存所需的每一個籌碼。所以，你必須建立起最後一道，也是最硬核的防禦，那就是保持隨時退場的能力。系統之所以能馴化一個好人，是因為它精準地識別並攥住了你的每一個軟肋。對你的建議是，盡可能讓自己擁有不依附的能力，無論是一門全球通用的硬核技能，還是某種可以跨越地域的資產配置，甚至是僅僅掌握一门外語。當你擁有了此處不留爺，自有留爺處的底氣時，你面對不公時，才會有說不的自由。所有的道德最終都需要財務獨立和技能獨立來支撐。中國社會確實病得很重，這套好人清除系統也確實運轉得極其高效。但請你記住，無論這台機器的設計有多麼精密，邏輯有多麼閉鎖，它始終有一個無法修補的底層漏洞，它無法100%的格式化你的內心。假如你依然身處其中，你該怎麼辦？我的答案是像特工一樣活着，像種子一樣潛伏，外表順從那套荒誕的規則，但內心要時刻對準文明的坐標。在公共空間裡做一個不顯眼的普通人，在私人空間裡做一個追求真實的人，在孩子面前做一個有溫度、有常識的榜樣。這種人格分裂式的生活或許很累，但相比於變成一個連自己都討厭的精密零件，這種精神上的離岸才是對中共這套系統最優雅也最有力的回擊。我們如此艱難地守住這點人味，不僅僅是為了自救，更是為了給未來的中國社會留下最後一枚文明的火種。必須承認一個殘酷的事實，當下的中國社會已經積攢了極其沉重的怨氣，那是被中共系統長期制造出的惡反推出來的壓力。一旦這台壞人制造機最終停擺，那股壓抑已久的力量必然會產生瘋狂的社會反噬，大勢不可阻擋。而我們現在的堅持，就是在為那個崩塌後的時刻儲備重建的基因。只有保留下這些還沒被徹底格式化的良知與博愛，當舊的枷鎖碎裂，荒原重現時，我們才能在廢墟之上重新建立起一個真正和諧、文明且體面的道德基石。